来吃。哎妈，来来来来，一人一碗啊。我丽啊，今天精神不错啊。爸，虽然说呢，我跟瑞克离婚的事让我觉得很难过，但大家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因为这样就萎靡不振的。来，吃早餐。婉婷啊，你能够这样想最好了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嘛，一切要向前看。对，没错，而且我跟大家宣布，我定下了三个目标。第一，达利斯呢是我跟瑞克我们两个苦心经营的，所以呢，我一定要更努力，我要让他的营运更顺利。第二，我要求瑞克呢每天陪我一个小时。这一个小时呢，我一定会好好的利用，让瑞克赶快恢复记忆。瑞克真是没有福气，竟然放弃婉婷这么好的女人。妈，我自己也知道我是一个好女人啊，所以呢，我的第三个目标就是，总有一天瑞克一定会抛弃那个维多利亚回来跟我复合的。好好好好好好。婉婷啊，你有这样的信心啊，爸就不会替你担心了。那妈妈也祝你跟瑞克啊，早日再度开花结果。这是一定要的啊！吃早餐吧，各位。好。来，今天是我们大家的好日子，因为我们大家都要重新出发了。舒淇呢，她的网络服装店的生意也是越来越好，这知名度啊也越来越高。阿娟呢？跟这个婉婷啊，母女相认，终于了却你心中的遗憾。那我呢，也是时候呢，该重新展开生活了。好，我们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来，吃早餐。